个方向找，找厕所在这里。但是你出来看到一个醒一点，哇，那很恐怖哎，这还都没有头，没有，里面有一个有头的，吓死人了，真的被他吓到，我刚也被吓到，超恐怖，里面就是超级黑的啊，是你们睡觉的情况，超级黑。我第一次来屏东海生馆，我要考，我要考。你第几次了？第三次，一次第三次、欸，是第三次住，但应该第 N 次来海生馆。为什么可以一直来？这边很远呢、欸，因为我有爸爸。这是我这辈子来屏东最多次的一年呢、欸。我的美景都跟你看的、欸，我真的蛮恶心的。我看的美景就是你。哎，不要再弄了。鞋子现在可以先更换成拖鞋，那袜子可以不要穿，因为等下可能有些人会下沟渠里面从哪里。他很有耐心，也是我早就对那些家人们的，还要去厕所一个一个找人。所以我们往前走的话，感到好兴奋哦。哎，我们睡就要睡这，超美，好难想象哦。早上会有阳光从上面这样一点点。圣光哦！然后往前南白色的车子，我们上车。哎、欸，为什么突然要？干嘛要去踏水巡田呢、啊？那是我们的行程之一。哦、你有加购一个行程，就是买整套啊。哦，我想说你应该会喜欢整套的。喜欢？对啊，我不喜欢半套。张新仁一家两位，好到。子良一家两位到。冠一家两位到。等一下先去蒙拉再做昂古队了。没有，要 gang 很烂的。你要放在我的鞋子上吗？好啊。那我袜子可以给你放一起吗？那是什么？我的袜子。有够恶心。我不知道放哪里、啊。你真的很恶心。哦，那刚穿而已，又不脏。哇，跟企鹅妹。可爱，你的线跟你的衣服也有搭。哦，对，刚刚好。好可爱。没有、啊，我从那个小妞妞已经看到你的小拇指了，灰灰的哦。哪有灰灰、欸？肉粉色，不然证明一下、啊。还没有让你们看我没涂指甲的脚趾。那为什么不涂指甲了？没时间美。肚子饿，肚子饿，你都没吃东西。对啊，今天没什么胃口，生吃。生吃啦。好，昂咕咕哎。啊，那不能吃掉、啊，不能。那鹅啊可以吃吗？鹅啊，我们这边采不到鹅、啊。为什么你要叫鹅啊？哦，真的假的？我也喜欢吃鹅、啊。我也喜欢吃鹅啊、欸。哇，很舒服哎、欸。啊，好软哦、喔，真的，里面不是硬的，好浊哎、欸，这样算马赛克吧？你的脚可以伸出来了吧？这样上。好、啊，这边未公开飞机的脚趾。哎、欸，我好像直接找到一颗哎、欸，那是活的吗？是，你看这个一定是活的，真的哎、欸，这很像鲜金鱼会出现。回去加菜，我抓很多，多、哦。对啊，随便抓都有、欸。第一名有什么奖品吗？第一名做柜的时候，做完柜的时候，请他唱一首歌。啊，好啊，好像惩罚、啊。要唱什么？肯定，肯定有。国境之南，当天是空的。第十杆的，我也为你倒尽狂热。哎、欸，那是无乐不作啦。最前面是水源，大家都很热络在抓、欸。对啊，好好玩的活动。因为都市抓不到吧？哦，我去洗手。现在才要去洗手？没有，我怕刚刚那个沙子插进去。擦干你的手之后，千万不要马上丢掉哦，因为你从头到尾就要靠这一条纸巾。等一下，我们最会做完的时候，你好，我们现在就看着那一碗沙拉油，我们先用两根手指头，叶子的背面上面，同面膜，对，面膜也很像，面面俱到，看来我遇到对手了，冷笑话大赛，那你呢？你们分流。比较 Q 啊，会比较柔软，比较 Q 哦。哎，这样不对，不对哦，不行，沾哦。下去沾油，是你的手下去沾油。我以为是不可以。好，请按下手，不要注意我。你看，我们偷偷融了一个。你看，那你待会蒸出来的时候，你就会比较大。结果只是变大，我以为会 好多威胁。哇，好可爱！都有自己的造型。你这是两颗，两颗开心 baby。
对，好口碑。啊，小鸡的超可爱，对啊，是第一名。有一些是玳瑁龟，玳瑁乌龟。可是不是玳瑁，我来了。专场。这节超多哈欠的，然后就做好了，还没事。在这边跳一下还有创意，不知道我们的熟了没？会不会这次昂咕贵这么多？哦，好棒棒，好好好可爱，好可爱哦！这个昂咕贵干杯，好香哦！叶子的味道好重，觉得好，不知道吃起来怎么样。那牙口吗？我们的龙猫讲这口跟那个，我的吃起来没有那么柔软，真的有差，很像食物妈妈汤圆的皮跟原三叶子那个的皮，哦，有点不同。嘉玲大爆睡，我跟你讲，这里面，我们觉得我们等一下来赌，谁没有睡着谁就赢了，不可能。那我一定要努力。你光看这个场景，你就会想睡，这个绝对睡。等一下要先看行前说明。坐这好了，现在就听完导览之后，等一下会去逛一下海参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吃晚餐，最兴奋最对，buffet。你们有在海参馆吃过 buffet 吗？现捞的。我们会看到石斑鱼、龙虾、螃蟹等等各式各样超级海鲜食材，但是呢，请大家注意，它们只会出现在水族缸里面。挖去挖，现捞的呢？怎么可能？那叫观赏一盘沙西米。那我要吃炸小丑鱼，叫阿和来，里面大家都完蛋，全部都买一买。感觉我们去拜托阿和炸小丑鱼都不是他会答应。我才不要吃小丑鱼，你不想试试看吗？不要。可是它炸起来就是鱼酥啊，你不想要吃那个反差感吗？哦，好鲜艳的鱼酥。好近。三馆都不放过，谐音梗到处都是。我们的鹅啊变成海星了，海星姐姐要带我们逛鱼。它好肥，我要想捏爆它哦，里面都是脂肪哎。它真的就跟抱枕一样，好可爱哦。哎，它要是闭眼睛再游哎，真的假的？对啊，它就是这样，很享受哎。它真的闭眼睛，你看你看，它眼睛是闭起来的，好可爱。我要跟你说个情人包厢吗？是在哪里？在这边这边啊！但是真的就是要情人包厢还是？我自己乱取，就是有些人会单独冲上来，然后把床铺在这。这边的确可以偷偷摸摸，好刺激！然后他们就这样子贴着床看鱼，看鱼啊！啊，我的手好麻哦，下面好高哦。对啊，十公尺不是盖的哎，鱼好丑哦。哪里？我是水管哎！有，我看到了，很像乌苏拉的朋友，都会偷你的声音，小心。反正你的声音应该不怎么值钱。我天，你的声音只值一个脚趾头。他们那个海藻的下面好像阿凡达才会出现，那个根茎，对不对？感觉会发光，很像兔脚蕨的根。哦，只是它没有包起来。好可爱哦！哦，好肥，好可爱哦！那到底多大呢？就差不多你们膝盖高。怎么可以这么可爱、啊？我不知道，它整个身体都好可爱。那个在等饭吃哎，那是哪一个？身体很棒，他好急哦，他还要抢第一个，他在健康塔前面等着他开门。有一次我没有等到。好大只哦！他已经叫好多圈了，他抽筋啊！好像有人去救他溺水了。他到底在干嘛？不要再等了，他表情很凶啊！还不到疯？到底要几点？现在5:20，有没有人可以先给他开胃菜？哎呀，眼睛在边边。我喜欢吃鲨鱼，我也喜欢，但我还没吃过真的顶的。那个可爱的来了，对，脸好萌哦，我喜欢它尾巴。哦，我也觉得，很没有那么像鱼。希望哪天可以跟你去住在那种国外真的的那种。我也想海底饭店，是想住那个土耳其的石头饭店。哦，那个也很好，很美。但国外真的有海底饭店？有啊有啊，海星要走了，哇。突然要吃饭了哦，难怪你突然走第一个。哎，我在跟那个企鹅一样，我终于等到了。哇，哇，好米哦，很漂亮哎。哎，都想要
小小盘小小盘的，我很喜欢吃那个鱼来这个吗？对啊，我们应该全品项一定要啦，那先分工合作吗？那我要吃一个卤肉饭，我需要菜，但它只有那个千岛酱，看来我要吃无酱沙拉了。真的吗？对啊，不喜欢千岛酱，不喜欢，很酸。以前吃沙拉都是为了吃玉米，玉米好吃。哇塞，我们的蛮汉全席，我们是不是需要一些婢女帮我们夹？手太短。你不觉得海参馆能搞成这样吗？对啊，很猛哎。炒米粉很好吃啊，很硬的那种。真的米粉好粗哦。我也喜欢吃的，很干的那种。鱼什么菇？雨来菇哦。好像是下雨之后才会长出的海草。乌来那边好像叫情人的眼泪。啊，那其实他们是一样的东西，好像是一样。好吃哎，对吧？那吃起来没那么像海藻，对，比较像香菇。鱼刺，然后糖醋鱼超好吃，海参馆做的鱼真的很厉害，对，他们新鲜，不知道是谁去挑鱼，馆长，而且快要夕阳了，真的好漂亮，不是拍不出来，哇，很美。这个女人真的发疯了，她还要再去拿，我根本就没有吃几盘，超级夸张。你到底在台北憋了多憋？我早餐中午没事，只是昂不过来一根香肠。对，一根香肠，好吃吗？好吃，赞。豆腐真的好吃，我最爱这三个。拍个封面，发自内心的开心。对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很美味啊！好饱，我死掉了。哇，真的很饱。我们才吃那样一点点，很多了。那哪有很多？我们那个菜顶都吃这样，还不够多。对啊，然后肉顶多两份。那你把你牙缝那个菜干还有用？告诉我，干。带牙刷，等一下好好刷牙。哇，好浪漫哦！好浪漫啊！你看，我们只有我们两个哎。对啊，我们可以接吻了。你有菜渣我们？干，我还没弄掉，还没去厕所弄掉。哇。看我们都要在这边偷偷牵手，我就不信日本动漫女生脚会脏那么干，我也不信日本动漫鱼会那么丑啊，其实每个都很丑哎，是马戏团哎，这只也太丑哎，黄这个很漂亮，哇，这是黄七尾哦，黄七尾啊，还要拍个女友视角，你要说谢谢你今天带我来，谢谢你今天。带我来海参馆，你刚刚在干嘛？我在想说，菜渣到底要自然而然还是挡一下？没有了，已经没了，没了。你确定没了？没了，保证。不要骗我，不开玩笑哈。谢谢你今天带我来，我觉得很开心。我喜欢鱼儿，哇，你看有好大的欧鱼耶，还有好多黄鳍尾。你知道黄鳍尾蛋白质很多吗？有，你都吃蛋白质，让哪里很壮啊？让我的这里很壮。太美了吧！有圣光哎，好漂亮、哦！你说这是自然光对不对？这不是吧？这个不是自然光，这是打光吧？你看那只长得好像你哦！你看那只长得才像你，那只更像你，这好像我们哦。完全忘记怎么约会，没有在水族馆约会过，我也没有。晚上的水族馆没有预线感，只有打烊感。哎，我们现在干嘛？你等一下去喂鱼，然后那缸是什么鱼都放在里面，所以我们手上的东西要很小心，因为掉进去可能真的捡不到。好紧张哦，怎么很神秘的感觉啊？真的是超级不起眼的，很像 MIB 要面试的地方，水族馆的上面。鱼缸的味道，哇！那就是我们刚刚在看的那个。对，所以那些光都不是自然光。对。还有好大的鲨鱼，好大！那是鲨鱼吗？它们叫做锈须鲨。锈须鲨。哎，这个鱼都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大。我在外面看都以为小小的。对啊。那一群鱼是鲨鱼吗？哪一群？那边那一群啊。等一下，我刚刚真的看到了。想看剧，但台湾没开放怎么办？那你们没什么感觉，就是 Q Q 的，什么是像果冻一样的一点点胶 ，Q Q， 很像那个反灯的那个水螺锅，他可能跳上，手都麻了，他好皮妹，哎，这什么啊？鲨鱼的卵鞘，我以为
是什么种子之类的，超级恶心。你会吃高丽菜啊？好可爱哦。然后小虾米蛋糕啊，好可爱。啊，好可爱的，好爽的，居然可以喂不是黑黑的锦鲤，天哪，还有热带鱼，还很香哎，真的假的？有人吃了，有人吃了，哎，他们很激烈耶，很快耶，啊，好漂亮哦，我真的好喜欢鱼哦。我的战争要开始，我的战争要开始了，好紧张，拜托，我们那个位置不要有人想要，口碑加行不行？一定没问题。小厕所在这里，但是你出来看到一个显一点，哇，那很恐怖哎，他都没有头，没有，里面有一个有头的，吓、哦、死人了，真的被他吓到，我刚也被吓到，超恐怖，里面就是超级黑的啊，是你们睡觉的情况，超级黑。我们顺位二，抢床抢床，对，第一名居然有五个人，对呀、啊，直接被占满。五张可以，五张先去。好夸张哦！这里很宽，可以放到十个，所以第一回会有机会。再来是温雅德两位。Yes！ 现在我们在这里吗？对，应该这样就满了吧？不然就有一个单身汉要跟我们睡，那他要小心喽。谢谢谢谢，我自己来就好了。哇，那么好！谢谢贡丸。哎，在那边偷撩。要趁没人带大家看一下我们洗澡的地方，蛮可爱。你比上次那个民宿好多。你说这一个晚上多少钱？500。靠呀，好多台币哟。而且鹅啊说他们这边到早上11点都不会关热水器，所以如果晚上你突然想冲澡，你可以洗到破皮。这样洗好澡，好舒服。我不敢走进去，这里面就石头啊，感觉没什么有趣的。没有，里面有那个菊化石哦，那根本看不到，太暗了，超级遇线。刚那个谁啊？海星。海星是不是说我们可以抱着一只睡？他是你说，他说早上要记得结账。哎，好奇怪的感觉哦，都没有电，都没有人。哎，他们是真的觉得每一个来住这个店的都是很善良的。会有监视器啊？哦哦，对哦，我想要找那个有蓝色的水的那个企鹅在里面，然后会有那种胖胖的鱼。哎，这个很可爱。哎，这个。这是我说的，好怀念哦！这就是我说的。以前是笔筒，现在已经变指甲了。哎，对耶，好可爱、哦，好可爱。围裙，好丑。哎，以后我们有厨房，我们应该有围裙了。但我不要这种哦，我很可爱。我被我们的影子吓到，好，我觉得我该走了。真睡醒画面，眼好睡好熟、哦，我完全没有。游下来，我觉得整个都疗愈到不行。鲨鱼还是很有活力的时候，真的好大好大的水族箱，不知道为什么你会喜欢，就很漂亮。一早起来看到这个，对啊，啊，你看好漂亮啊！啊，好久没吃豆汁了。你要吃那么多豆汁哦？那我跟你一起，我们的份。不要，好，那你拨给我一点。哎，屏东的热量不是热量。没有，我有在节制，好吗？不然我昨天绿豆上吃五碗。真的，我的没有摆得很漂亮。我的也还好。好恶哦！我也觉得。为什么你会这样加？就我很想要试试看那个啊，草莓蛋，然后加肉松。我喜欢吃巧克力加蛋。对，但很好吃，草莓加肉松也很好吃。大家有喜欢吃草莓加肉松吗？它会是什么味道啊？甜甜的肉松吗？对啊，好吃哎，因为啊，有点像喜饼，就是那种短饼，你知道吗？那、哦、也是甜的加肉松啊，对啊，就很鲜美。耶，我来加肉松，继续搅拌。Oh no！ 我还是爱搅拌。哦，到底谁会这样吃肉松啊？一定有啊，这样才好吃好不好。就是要薄薄的放在饭上吃啊。不行啊，我还是觉得这样最有味道。嗯，而且好久没吃到那么反式脂肪的福马。那个感觉就是那种罐子里面的福马。对对对对，真的。哦。我们这边一家人会有一组粘土的7个颜色。它是轻粘土哎，那、哦、好可爱哦，可爱哦。还有这个花园鳗。对啊。超可爱的，
那我们来比赛。比什么？你打海洋生物，然后搜寻那个列表之类的，然后我说第几个。好，你收到了吗？收到了。好，我要第13个。11、12、13，干谁？什么是八间呐？哇，里面是翻车鱼。好了，第七个。好，黑尾鱼。好，黑尾鱼太难了。不行，看照片。我要翻车鱼。不要黑尾鱼。黑尾鱼。你会用黄色哦？哼，哎，不能抄我的题目。我没有，不是黑尾鱼吗？对啊，那我要在底下做。哎，那个颜色是怎么混出来的？不要告诉你啊，那时候你偷我色表。我看有死掉的鱼。这上面如果贴何董的贴纸，那就直接这边买。你真的好笨，这是被何董挑走的黑尾鱼。你的看起来很笨。我们就是挑了一个品相，然后不能看照片，然后就凭印象。哎，你可我的有沙西米，这是黑尾鱼的骨头。我真的弄掉你会怎样？我就再去做一次，更精美。我的太可爱了吧？啊，那明明就河豚，明明才不是河豚，这是河。我刚看我以为是鬼头刀。啊、哦，有点像、哦，有点像鬼头刀。那我的像什么？你真的是几个智障？一只鱼。有人要投我一票，拜托。这个呢？对，你觉得哪一个？那应该比较好啊。你不要投你。谢谢。你觉得哪一只可爱？哪一只好看？谢谢。不跟你约会。鱼。哎，妹妹那么低年级。我觉得他可能会选你的，怎么可能？你问问看，我那颜色不鲜艳。他是你的最后机会，其他应该都不太可能会选你的。你觉得哪一个可爱？想选哪一个？啊，真的吗？谢谢，他选我的，耶，好开心！哎，你怎么那么厉害？你为什么会觉得他选我？看不懂建成吗？可是他的颜色比较鲜艳哎，他可能审美还没起来吧。有个神秘人，神秘人，神秘神秘，潜水人，潜水人呢、欸？你有跟他打招呼吗？他会理我们吗？他会理啊！你看我一直这样，他会理啊？哎、欸，真的不理我哎、欸！有啦， yeah, 你看，你两块两块。哎、欸，那石斑一直在正中间。是不是那边最好吃到的东西？他在等吃东西，其他人好躁动，其他人要闪他。乐来了！哎，已经有人哇！哎、欸，他们一直蹭到他身上，好可爱、喔！哎、欸，很饿、欸。会用手扶着他们的头部，防止他们过于兴奋，把资源往水面上面顶。海胆，海胆，我的最爱，好恶心。克苏鲁的感觉，那你还敢吃吗？敢啊！它一直在游动它的那个小脚，哎，哇，鱼群，这好疗愈、啊，超级疗愈。然后它音乐也选得很好，那光束真的很美。对啊，这就是自，这也是自然光啊，好美、啊，是自然光哎、欸，我们看到窗户了，好漂亮哦、喔。对啊，圣光哎、欸，下次再来住这，下次我们就选单纯住宿就好，可以。哇，好大黄鱼哦、喔，好大、啊。那现在没有流动的泡沫啊，它会怎么样？硬硬的，很刺吗？不会，然后它刺会跟你做反应。啊，你是不是不敢碰海参？我很不喜欢海参，哎、欸，好软，软到无法无天哎、欸。哎呀，这个是对啊，香菇的感觉，你们这个也是香菇的感觉。啊，对不起，我没有看到那个距离。面包海星。很硬的，姐，很像海星哎。那就是它摸起来比较硬，有颗粒。啊，很易球哎。这边不用问，这边不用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不会。你吓死我！它黏住我。它的皮上面有小倒钩。对，而且它好软，完全没有体积，然后它又勾到我。下午会喂海胆，下午海胆的猎人吃到。好可爱。为什么这个会这样子？高丽菜吃，慢慢吃了。哦，这是高丽菜哦，我以为什么棉絮哎。高丽菜。哎、欸，尼莫，尼莫啊，
看呢、欸，而且你看招潮蟹，好可爱，它在跳了，它在跳了，对啊，有喂有喂，它们吃什么？也是虾米，对，韩国鱼超级可爱，啊、超白痴，而且后面尽量不给我合成一下，但我没办法用这个了，我们两个在这，有其他的吗？没有，其他人不能看，哎、欸，这太可爱了吧，很可爱，啊、好萌啊。